孩子们正四处寻找大嘴鸟兽的身影，而大嘴鸟兽准备为见识到偶像的真面目感到失落。原本偷来的数码机是为了和偶像约会的，但现在信念的崩塌让他们决定将数码机丢掉。一只大嘴鸟兽不这样想，数码机在交易市场还是能卖出一定的价钱的。说干就干，4只大嘴鸟兽朝着秋叶市场赶去。孩子们也发现了他们的行踪，一场追逐大战就此展开。刚跑没几步，哥马兽就将大家给拦住了。哥马兽说海的那边很危险，让大家不要去。哥马兽说哥马岛附近有一个很大的漩涡，而且哥马岛能登陆的地方只有一处，现在漩涡拦截大家回家的路。哥马兽说之前是没有漩涡的，但当黑暗斗士收走了部分数据后，漩涡就出现了。听完这些，孩子们打算帮助哥马兽回家。很快大家便开始制作木筏，纯平还画了设计图纸，在大家的合力下，木筏很快制作完成。不过这和纯平设计的似乎不太一样。大家乘坐木筏出海，很快就来到了漩涡前。孩子们正疑惑如何消除漩涡时，一道巨浪打来，将大家像个个人羊打翻。巨浪过后，拉纳兽显出身形。唯一能变身的小泉挺身而出，他打算去引开拉纳兽。今日孩子趁机调查漩涡，小泉变身成为仙女兽，再次和拉纳兽打了起来。不过他的攻击都被拉纳兽防御，而拉纳兽的反击直接将仙女兽打落漩涡中。在漩涡中，小泉发现了自己的兽形斗士之魂，将兽形斗士之魂收入数码机后，小泉变身成为风神兽。风神兽的美貌让拉纳兽有些嫉妒。风神兽表示老娘不仅比你漂亮，实力还比你强。拉纳兽恼羞成怒，用可以腐蚀一切的酸雾包裹风神兽，但这种攻击对风神兽来说完全无用。紧接着风神兽切断了水柱，将拉纳兽打入海中。拉纳兽进化到乌贼兽，喷出火矢攻击风神兽，但都被风神兽一一躲开。见攻击落空，拉纳兽转而将矛头对准了无法变身的孩子们。由于风神兽需要顾及大家的安危，不小心被乌贼兽擒住。纯平大喊乌贼兽是八婆，这惹怒了乌贼兽。辉儿见状立马让大家一起吐槽乌贼兽，从而分散他的注意力，这把乌贼兽气到不行，准备将这些小黑粉直接消灭。风神兽抓住机会打出绝招，将乌贼兽再次打落水中。孩子们这边则继续输出。乌贼兽大势已去，用出大招，不过这招还是不受控制。